近小编也是被《延禧攻略》所圈粉了，剧中的服装妆容都特别的让人感到惊讶，而剧中的那位高冷的高贵妃的演技也是更让我着迷。在弹幕里有网友说，谭卓饰演的高贵妃太过飞扬跋扈，看着实在可恨，这也说明谭卓把这个争强好胜的贵妃演活了。剧中高贵妃的一件红色宫服华丽大气，加上了珍珠罩衫，却撞衫猪八戒，对此谭卓回应也是满满喜感。花絮照中，高贵人的昆曲剧照也是超美，剧中的高贵人十分爱唱昆曲，谭卓为了饰演好这一角色也是苦学昆曲，这就是一个演员对于角色塑造的敬业精神，每一个角色的进入都需要时间。谭卓也曾说起过自己属于体验性人生，最真实的感觉更有利于去理解角色，拍戏前的角色生活体验他比任何人都要看重。在《药神》中，谭卓扮演了一个单身妈妈，为了给女儿治病去夜场跳钢管舞赚钱，为了这场钢管舞戏，谭卓练了两个月，练钢管舞受的伤，谭卓忍了很久，实在忍不住了才去看医生，医生告诉他软骨碎了，所以一直渗血。为了短短十秒的钢管舞镜头，谭卓每天苦练，这么敬业的演员不火起来真是浪费了好演员，期待他饰演更多好的作品。